2004年7月27日，喺英国爱丁堡一条繁忙嘅交通公路上，一架轿车同一架有篷货车相撞。事故发生地点旁边嘅一架婴儿车受到牵连，亦都被撞。婴儿车内嘅 BB 被飞撞过一条街，竟然毫发未损。27日，呢个爱丁堡地区嘅未透露姓名嘅婴儿父母食过晚饭之后，推住 BB 车，带住两个月大嘅女儿去到街上散步。他们走到伊斯特路和伦敦路交界处的交通繁忙的十字路口的时候，站在人行道上等待绿灯，准备过马路。忽然一架轿车在准备转弯行驶的时候，由于车速太快，猛地撞上了一辆有篷货车。两架车相撞之后，轿车被货车弹到一边，打着转撞向路边行人路上等待过马路的一家三口。见到轿车撞向自己，BB 的父母急忙推着 BB 车躲向一边，但是由于轿车速度太快，这个三口之家还未走到几步，推在前面的 BB 车就被打转而来的汽车撞到。汽车猛地一撞，将车内两个月大的女婴撞飞出去，飞过一条街，一直飞到马路对面。吓到脸色苍白的婴儿母亲以为自己的女儿被撞死了，尖叫了一声之后就晕倒在地。婴儿的父亲急忙穿过马路，快步跑到婴儿身边，抱起瞓在地上的婴儿。以为孩子撞得不轻的父亲含着眼泪检查女儿的身体，点知这个悲伤的父亲意外地发现婴儿不单止仍然有意识，而且全身没有一处伤，毫发无损地躺在父亲怀中，对着焦急的父亲哈哈地笑，而他的头上只有一点点擦伤的痕迹。婴儿的父亲见到孩子安然无恙之后松了一口气，他叫醒了妻子，将女儿送到当地的儿童医院进行检查。检查结果确定这个幸运的女婴身上没有一处伤，但是为了安全起见，婴儿被留在儿童医院接受观察。医生说这个真是个奇迹。而轿车司机在撞上 BB 车之后，又撞到路边的一棵树上，司机就被撞晕了。